新竹市的景雅水资源回收中心，逐工拢爱处理约28000吨的垃圾水，这已经是紧绷的状态啊。即马第二期混块工程说还未完成，市政府回应讲，这主要就是来配合中央的再生水的计划，后手是会交予国土署来办理，双方呢是会当推动各项的计划，预计4档内就会当完工。透过过滤系统，把废水变作会当各用的清气水。新竹市水资源回收中心，逐工会当处理28000吨的废水，只是目前处理量已经紧绷。只有6档前开始做第2期扩建工程，到今也未完工，引起民进党议员批评讲，未来恐惊会冲击到民众环境卫生。客雅水资源回收中心的这个饱和已经超出110%了，提升这个污水处理的量能没办法跟上。等于说，我们的整个城市的污水处理的系统就是形同虚设哈。未来整个新竹市所有的这个污水处理就会没有办法容纳。那也就是说呢，换句话说，简单说就是我们整个新竹市的这个污水处理会面临到一个满载、超载的一个问题。市府回应主要是目前第2期的工程已经编入中央的水资源再利用计划，将新竹县市3个水资源回收中心整合，设再生水设施来提供新竹科航区用水，绝对不是挑工拖工程。因应客雅水资源回收中心实际净流污水处理量已达28000吨，市府承诺国土署配合再生水计划始终如一，并已多次请求国土署加速推动客雅水资源回收中心2期扩建工程，并未懈怠。新竹市工务处指出，未来第2期扩建了后，逐工会当处理7万吨的废污水。按算今年中央就开始启动再生水计划，工程会伫4档内完成，来提升垃圾水再利用的效率。记者杜君豪，新竹报道。